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周五晚上8点多，我正在厨房洗碗，客厅里老公的手机一直在响，叮咚叮咚叮咚，连续不断的消息提示音让我有些好奇。王志明坐在沙发上看电视，手机放在茶几上，每响一下他就瞄一眼，但没有拿起来看。你手机响个不停，不看看吗？我擦干手走过去。哦，可能是工作群，他随口说道。但我注意到他的神色有些不自然，又是一阵密集的提示音。我忍不住瞥了一眼屏幕，群名显示的是庆祝丽丽，这个群名我从没见过。消息预览中，我看到了几个字：金辉酒楼。老公突然伸手拿过手机，动作有些急促。怎么了？我装作漫不经心地问。没什么，就是家里有点事。他飞快地看了几眼消息，然后把手机扣在腿上。我心里一动，从结婚到现在3年，家族有什么事都在王家大院群里通知，从来没有单独建过群。上次过年聚餐、清明扫墓，甚至小姑子搬新家，都是在那个大群里商量的，我也一直在里面。这次居然另外建了个庆祝丽丽群，而且老公在里面，我却不知道。这说明什么？明天晚上你有什么安排吗？我试探性地问。啊，明天？他愣了一下，可能要加班，公司有个项目要赶。我点点头，没有继续追问，但是从他的反应来看，明显在撒谎。那我约小雅看电影吧，新上映那部爱情片。好啊好啊，你去玩吧。老公明显松了一口气，多买点爆米花。听说那电影挺感人的。平时如果我要出去看电影，他都会问时间、问地点，甚至主动说送我去。今天这么爽快的答应，反而更加证实了我的怀疑。第二天上午，我下楼买菜，正好遇到楼下的李阿姨。小文啊，买菜呢？李阿姨拎着一袋蔬菜，笑眯眯地跟我打招呼。是啊，李阿姨，我主动搭话。你女儿最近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她跟你们家小姑子关系不错呢。李阿姨一提到女儿就滔滔不绝，昨天还说你婆婆要请客，庆祝丽丽的美容院生意好。我心里一动，是吗？生意很好吗？可不是吗？听说最近顾客特别多，你婆婆高兴得不行，说要去金辉酒楼订包间庆祝呢。李阿姨压低声音，那可是咱们这儿最贵的饭店，包间都要好几千呢。哦，是挺不错的。我表面平静，内心却波涛汹涌。我女儿说，你婆婆昨天就开始准备了，还专门去买了新衣服、新包包，说要让丽丽有面子。李阿姨继续说，一家人和和美美的，真好。我勉强笑了笑，告别了李阿姨。回到家，我心情很复杂。原来昨晚群里的消息就是关于这个聚会，而我被彻底排除在外。不仅没有拉我进新建的群，连王家大院群里都没有提到这件事。中午吃饭的时候，我观察着老公，他吃饭心不在焉，时不时拿起手机看一眼，然后又放下。怎么了？工作上有什么急事吗？我问。没有，就是有个客户要见面。他说话有些结巴。我拿起自己的手机，打开王家大院群看了看，最近几天的聊天记录都很正常。大伯在分享孙子的照片，三姨在推荐保健品，二伯母在讨论菜谱。关于聚会的事情只字未提，这更加证实了我的判断。他们故意另建了群，就是为了排斥我。下午2点多，我以要去超市为借口出门，实际上去了金辉酒楼。金辉酒楼位于市中心，装修的金碧辉煌，是我们这里最高档的餐厅。
我走进大厅，找了个服务员打听：“你好，我想了解一下你们包间的价格。”服务员很热情：“我们有不同档次的包间，最小的2000一桌，中等的5000，豪华的8000，还有总统套间15000。8000的包间都包含什么？”8000的是我们的豪华包间，可以坐12至15人，包含燕窝、鲍鱼、海参等高档菜品，还有专门的服务员。服务员详细介绍，付款的话，我们支持现金、刷卡，主要是手机支付比较方便。我谢过服务员，心里已经有了大概的了解。回家路上，我想起了李阿姨女儿小慧跟小姑子王丽关系不错，决定旁敲侧击一下。晚上，我主动给小慧发微信：“慧慧，最近怎么样？”“文姐，我挺好的，你呢？”“我也不错，听说丽丽的店生意很火。”“对啊，她最近每天都忙得不行，顾客排队呢。阿姨说明天要请大家吃饭庆祝，在金辉酒楼呢。好高档，是吗？那真不错。”我继续套话：“都请了谁啊？”“就是家里人呗，大伯、二伯，还有几个姨妈什么的。”丽丽说她妈妈特别开心，专门订了最贵的包间，还建了个新群，方便大家联系，说要给女儿撑场面。看到这些消息，我的心彻底凉了。家里人都请了，还专门建了新群，就是没有我。晚上老公洗澡的时候，我趁机看了他准备明天穿的衣服。衣柜里，他准备了一套很正式的西装，皮鞋也擦得锃亮。在衣服旁边，我还发现了一个精美的礼品袋。我偷偷打开看了一眼，里面是一套珍珠首饰，看起来价值不菲。礼品盒上还贴着一张小卡片：“祝丽丽生意兴隆，财源滚滚，哥哥志明。”这一刻，我终于确认了自己的猜测，明天确实有家族聚会，而且规格不低。老公甚至准备了贵重的礼物，但是我被彻底排除在外了。婆婆不仅没有把我拉进新建的庆祝群，连平时的大群里都没有透露半点风声。这种刻意的隐瞒，比直接的排斥更让人愤怒。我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脑子里一直在想这件事。为什么不叫我？是因为我平时和小姑子关系一般，还是婆婆觉得我是外人，不配参加家族庆祝？越想越气，我干脆坐起来，准备做点什么。突然，我想起了一件事：婆婆的手机支付。半年前，婆婆说不会用智能手机的移动支付功能，让我帮她弄。我当时帮她下载了软件，还给她办了一张副卡，绑定在老公的工资账户上。小文啊，这个手机支付太复杂了，我学不会。当时婆婆这样说。妈，没关系，我帮您弄好，以后买东西就方便了。我耐心地教她怎么使用，还是你懂得多。这张卡你帮我管着吧，密码什么的我都记不住。那张副卡是我亲自去银行办的，连着老公的工资账户，每月限额1万块。婆婆平时买菜买药什么的都用这张卡的手机支付。我拿起手机，打开银行啊，找到了副卡管理界面，手指悬在解绑按钮上。我犹豫了，这样做会不会太过分？但是想起这2年来婆婆的种种行为，我的心又硬了起来。过年的时候，她给家里每个人买新衣服，偏偏忘了我的尺码。生病的时候，她视而不见，连句关心的话都没有。在亲戚面前，她总是贬低我的工作，说什么年轻人现在的工作都不稳定，现在连家族聚会都要排斥我。我想起了那些委屈的瞬间，终于下定了决心，点击解绑，系统提示需要身份验证。我输入了密码，然后设置了解绑时间，明天晚上8点，正好是餐厅结账的时间。
为了不被发现，我仔细清理了手机上的相关记录，删掉了银行发来的短信通知，还清空了操作历史。做完这些，我反而觉得心情轻松了很多。第二天上午，我表现得很正常，该做饭做饭，该打扫打扫。老公看我没有异常，也放松了警惕。今天天气不错啊，我一边收拾客厅一边说：“是啊，挺好的。”他心不在焉地回答，显然心思都在晚上的聚会上。中午的时候，我借口要去超市买东西，实际上又去了趟金辉酒楼。这次我更仔细地了解了他们的支付流程。请问你们这里现金支付方便吗？我问服务员。现金支付当然可以，但需要提前准备，因为金额比较大。服务员解释。不过现在大部分客人都用手机支付，很方便的。如果手机支付出问题了怎么办？那就只能用现金或者刷卡了。不过这种情况很少，手机支付现在都很稳定。我谢过服务员，心里已经有了完整的计划。下午，我开始准备晚上的不在场证明。我给闺蜜小雅发消息，约她晚上看电影。太好了，我正好有空。小雅回复得很快，那我们7点半在影城门口见。OK， 没问题，一切都安排妥当了。周六晚上6点，老公开始准备出门。他穿上了那套精心准备的西装，喷了古龙水，还特意整理了发型。你今天好帅啊！我故意夸他。有吗？就是随便穿穿。他有些不好意思。你也要出门吗？对啊，跟小雅去看电影。我拿起包。你几点下班？可能要比较晚，10点多吧。他拿起那个礼品袋。那我先走了，去吧，工作顺利。我在他脸上亲吻了一下。等他出门后，我也离开了家，但没有直接去电影院，而是在附近找了一家咖啡厅坐下。这里距离金辉酒楼只有2条街，我可以随时过去。7点半，我收到小雅的微信：“你到了吗？不好意思，临时有点事，今天改天好吗？”我回复：“没问题，下次再约。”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我坐在咖啡厅里，心情莫名紧张。7点45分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小姑子打来的。嫂子，你在家吗？她的声音听起来有些着急。我在外面。怎么了？哦，没什么，就是想问问你知不知道我妈平时怎么支付？她说手机出问题了。我心里暗笑，但表面很平静。她不是一直都正常用吗？怎么了？她说支付不了，显示什么错误。小姑子说算了算了，可能是手机问题，我让她重启一下。挂了电话，我继续等待。8点05分，老公来电话了。老婆，你在哪儿？他的声音有些焦急。我在电影院啊，刚开始呢。我压低声音。怎么了？妈的手机支付坏了，你能远程帮她看看吗？什么意思？我在看电影，不太方便。我装作不明白。就是他说用不了了。你不是在加班吗？怎么知道他手机支付的事？我故意问。老公愣了一下。我去妈那里拿点东西，正好遇到。哦，那你让他明天去银行问问吧，可能是系统维护。我这边电影开始了，先挂了。等等，小文，我已经挂了电话。8点15分，婆婆亲自打来了。小文，我的手机支付突然用不了了，显示什么卡片异常，你懂这些，快帮我看看。她的语气明显比平时急躁。妈，我在外面看电影呢，手机要静音的。我继续装无辜。您是在哪儿遇到这个问题的？我在外面吃饭，想付账的时候发现用不了了。那您先用现金吧，明天我帮您看看是怎么回事。可是我没带现金啊。婆婆的声音更加着急了。那让志明帮忙垫一下呗。
反正你们在一起。我故意说。婆婆停顿了几秒，她也没带够现金。这样啊，那真的有点麻烦。我假装思考，要不您找其他人帮忙，我这边真的不方便。电影马上到高潮了，小文，我挂了电话，心想，好戏终于要开始了。8点20分，我起身离开咖啡厅，朝金辉酒楼走去。还没进门，我就看到了老公的身影。他站在大厅的 ATM 机前，正在焦急地操作。我躲在门外观察，只见他试了好几次，然后沮丧地摇摇头。我悄悄绕到酒楼的侧门，乘坐服务电梯上了3楼。豪华包间都在这一层。走廊里，我听到了熟悉的声音，是小姑子在打电话。慧慧，你能帮个忙吗？我这边有点急事，能不能先借我8000块，明天就还你？什么？你也没有这么多钱？那算了，没关系。我躲在拐角处，看着小姑子一脸焦急地挂掉电话，然后继续拨打下一个号码。喂，小张吗？我是王丽。包间外面，一个穿制服的服务员正在等待，手里拿着账单，时不时看看手表。我鼓起勇气走向包间，推开门的瞬间，里面的谈话声戛然而止，10几双眼睛同时看向我，空气仿佛凝固了。小文，婆婆第一个开口，声音里带着明显的震惊。你怎么在这里？我环视了一下包间，果然都是家族成员，大伯、二伯、三姨、小姑子，还有几个堂哥堂姐。桌上摆着的都是高档菜品，燕窝、鲍鱼、海参，一样不少。我路过这里，看到志明在楼下，就上来看看。我淡定地说，这是在庆祝什么吗？老公从人群中挤过来，脸色有些苍白。老婆，你不是去看电影了吗？看完了，就在附近的影城。我看着他，你不是说要加班吗？怎么在这里？现场陷入了尴尬的沉默。婆婆终于开口了，我们本来想叫你的，但是怕你忙。8000块的豪华包间，燕窝、鲍鱼、海参，这么重要的庆祝聚会，怕我忙？我冷笑一声，妈，您真是太体贴了。这时，服务员敲门进来，不好意思，请问账单什么时候结一下？我们还有其他客人在等包间。气氛更加尴尬了。老公赶紧说，马上就好。然后他掏出手机，试图用手机付款，账户异常，暂时无法使用。手机屏幕上显示着红色的错误信息。怎么可能？我手机支付从来没问题啊。老公困惑地说，可能是银行系统升级，您试试其他支付方式。服务员建议。老公又试了一下，结果还是一样的错误信息。真奇怪，怎么所有支付都用不了？他喃喃自语。我在一旁看着这一切，内心五味杂陈。大伯开口了，要不我来付？不行，这是我请客。婆婆急忙拒绝，然后求助地看向我。小文，你看什么？我明知故问，你能不能先帮忙付一下，回家我马上还给你。婆婆终于放下了架子，语气中带着恳求。我看着她，心里有种说不出的感觉。这个平时在家里颐指气使，从不把我放在眼里的婆婆，此刻正满脸焦急地求我帮忙。我可以帮忙付账。我缓缓开口，婆婆脸上露出了解脱的表情。但是我话锋一转，以后家里的财务安排，我要有发言权。还有，下次这种家族聚会，记得提前通知我。婆婆的脸色变了变，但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她只能点头。好的。小姑子突然开口，妈，其实我早就想说，不叫嫂子确实不对，她平时帮我们很多，你现在说这个有什么用？婆婆勃然大怒，
胳膊肘往外拐，小姑子被吼得缩了缩脖子，不敢再说话。其他亲戚开始窃窃私语，现场氛围变得更加微妙。现在家里年轻人都有自己的想法。二伯小声说：“是啊，小文平时也挺好的。”三姨附和。婆婆听到这些议论，脸色更加难看。我去一下洗手间。我站起身，想给这尴尬的局面一点缓解的时间。走出包间，我在走廊里慢慢踱步。刚经过隔壁包间的时候，无意中听到了一段对话。还好他不知道那笔钱的事，不然更麻烦。这是二伯母的声音。嘘，别说了，万一被听到。三姨的声音。我停下脚步，竖起耳朵仔细听。秀兰也真是的，这种事情怎么能瞒着儿媳妇？没办法啊，丽丽那边催得紧，债主都上门了。15万不是小数目，每家出2万，确实有点多。我心中一动，什么钱？15万，每家出2万。他们的对话声越来越小，我再也听不清了。但这几个关键词已经足够让我震惊。回到包间，我仔细观察着每个人的表情。小姑子一直心神不宁，时不时和婆婆交换眼色，但每次对视都很快移开。其他亲戚也都显得有些不自然，好像都知道什么内情，就我被蒙在鼓里。丽丽最近生意怎么样？我故意问小姑子。挺好的，她结结巴巴地回答。顾客很多，是吗？那恭喜了，能在这么短时间内让生意火起来，真不容易。我继续试探，最近应该赚了不少吧？小姑子的脸色瞬间苍白。还行吧。我注意到她的手在桌子下面紧握着，指节都发白了。那这次庆祝聚会真是名副其实啊！我笑着说，8000块的包间，确实应该庆祝一下。是啊，其他人纷纷附和，但声音都显得有些勉强。我越看越觉得不对劲。如果真的是庆祝生意兴隆，为什么大家都这么紧张？服务员又进来催账了。各位，真的不好意思，我们9点还有客人要用这个包间，马上就好。我掏出手机，我来付账。账单上清楚地写着8800元，我用手机支付，很快就完成了。谢谢小文。婆婆的态度明显比平时客气很多，其他人也纷纷道谢，但我能感觉到他们的感谢里夹杂着复杂的情绪。不客气，都是一家人。我淡淡地说。聚会匆匆结束了，大家陆续离开。我注意到几个长辈在门外又聚在一起，低声交谈了几句，然后才各自散去。回家的路上，车里异常安静。婆婆坐在后排，脸色铁青，一句话都没说。老公开车，时不时通过后视镜偷看我的表情。志明，你妈妈手机支付出问题，你的为什么也用不了？我突然开口问。可能是银行系统有问题，他不确定地说。2个人的支付同时出问题，这概率也太小了吧？我继续追问。老公没有回答，专心开车。到家后，婆婆直接回了自己的房间，留下我和老公在客厅。我们谈谈吧。我坐在沙发上，老公有些紧张。谈什么？今天的事情。我直视着他的眼睛。从你撒谎说要加班开始。他叹了一口气，坐在我旁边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骗你的。为什么不叫我参加聚会？这个，妈说。他支支吾吾。妈说什么？妈说你平时忙，这种家族聚会你可能不感兴趣。8000块的庆祝聚会，我会不感兴趣？我冷笑。志明，你觉得这个理由能说服我吗？他低下头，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还有，今天在包间里，我听到一些话。我继续说，关于15万，关于每家出2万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老公的脸色瞬间变了，
你听到了什么？你先告诉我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沉默了很久，老公终于开口了。其实，丽丽的美容院经营困难，亏损很严重。经营困难，那今天庆祝什么？她欠了供应商的钱15万，已经被催债好几次了。老公的声音越来越小。妈想让大家一起帮忙，每家出2万。我震惊了，所以今天的聚会根本不是庆祝，而是要大家凑钱。妈是这个意思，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要瞒着我？我的声音提高了。妈说你比较理性，可能会反对这种做法。老公说他想先让大家都同意了，然后再告诉你。所以你们打算用我们的钱去救小姑子，连商量都不跟我商量。老公不敢回答。这时候，婆婆的房门打开了，她走了出来。既然都说开了，我也不藏着掖着了。婆婆的语气很硬：丽丽是我女儿，帮她是应该的。你们年轻人挣钱容易，2万块算什么？我都安排好了，大家一起帮忙，很快就解决了。妈，老公急忙制止她。制止什么？婆婆继续说：我辛苦养大的女儿遇到困难，我当妈的不帮谁帮？再说了，这钱又不是不还，以后慢慢还就是了。所以从头到尾，这个8000块的庆祝聚会就是个局。我站起来，真正目的是让大家掏钱救小姑子，而我被排除在外，就是怕我反对。你这样说太难听了。婆婆也站起来，我这是为了家庭和睦，不想让你们为难。为了不让我们为难，所以先欺骗，再绑架。我冷笑：妈，您这逻辑真是让我佩服。老公终于忍不住了，他站起来对婆婆说：妈，你这样做太过分了，欺骗所有人，还把小文排除在外，你到底把她当什么了？我们是夫妻，这种事情凭什么不能商量？婆婆瞪着老公：我是你妈，我做错什么了？丽丽是妹妹，帮妹妹有什么不对？帮妹妹没有不对，但是用欺骗的方式，我不能接受。老公的声音也提高了。这时候门铃响了，老公去开门，是小姑子王丽。她进门就哭着说：嫂子，我真的对不起你，今天的事情我也不想这样，但是真的没办法了，你先坐下，慢慢说。我递给她一包纸巾。我的美容院确实经营困难，不是生意火爆，而是亏损严重。她边哭边说：我欠了供应商15万，他们说如果这个月不还钱，就要起诉我。为什么会亏损这么多？我问。我经验不足，进了太多货，还有装修费用超支，再加上竞争激烈，顾客不多。他说得很详细，我不敢告诉妈妈，但是债主找上门，他还是知道了。然后你妈妈决定让全家人一起帮你还债。对，他说家里人都有能力，每家出2万，很快就能解决。小姑子点点头，但是我知道嫂子你比较理性，可能会反对，所以妈妈说先把事情定下来，不要告诉我。我接话，小姑子点点头，所以今天的聚会就是一个骗局。不是骗局，婆婆急忙说，是为了解决问题，用欺骗的方式解决问题，这就是骗局。我毫不客气地说，小文，你的困难我可以理解。我看着小姑子，但是用骗的方式解决问题，我不能接受。这时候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是大伯打来的。小文，今天的事情，我觉得秀兰做的不太合适。大伯的声音有些尴尬，有困难大家可以商量，但是这样瞒着你确实不对。挂了电话，三姨也发来了微信，小文，今天真是不好意思，我们也是被告知是庆祝聚会，到了现场才知道真实情况。看来其他亲戚对婆婆的做法也有意见，现在连你的兄弟姐妹都觉得你做的不对。我对婆婆说，
你还要坚持你是对的吗？婆婆的脸色很难看，但还是嘴硬。我是为了女儿好，为了女儿好就可以欺骗人。老公也忍不住了，妈，你这样做伤害了多少人的感情？小姑子哭得更厉害了，都是我不好，都是因为我，这不怪你。我安慰她，每个人创业都会遇到困难，这很正常，但是解决困难的方式有很多种，欺骗不是其中之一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小姑子问。现在我们需要重新讨论这个问题。我说，所有的事情都摆到桌面上来谈。首先，我需要一个道歉。我看着婆婆，为了今天的排斥和欺骗，婆婆的嘴唇动了动，最终还是说出了对不起。虽然声音很小，但她确实道歉了。其次，关于小姑子的债务问题，我继续说，15万不是小数目，需要制定一个合理的解决方案。你愿意帮忙吗？小姑子问。帮忙可以，但不是像今天这样被蒙在鼓里，而是要透明化处理。我说，我们需要看到详细的账目，了解具体的困难，然后制定可行的还债计划。好的，好的。小姑子连连点头。还有，以后家里有什么重大决定，必须所有人一起商量，不能再有人被排除在外。我看着老公和婆婆，老公立刻点头，绝对不会再有这种事情。婆婆虽然不情愿，但也点了点头。最后，关于今天的支付问题，我掏出手机，我需要向你们坦白一件事。所有人都看着我，是我解绑了妈妈的副卡。我平静地说。什么？婆婆惊讶地瞪大眼睛。副卡解绑的时候，银行系统检测到异常操作，自动触发了风控机制，把整个账户临时冻结了。我继续解释，所以致命的主卡支付也用不了。你怎么能这样做？婆婆的声音都在发抖，因为被排斥在外让我很受伤，更没想到背后还有这么大的秘密。我继续说，我想让你们体验一下没有我帮助时的困境。老公虽然震惊，但还是说，我理解你的愤怒，妈确实做得过分了。婆婆想说什么，但最终还是忍住了。现在我重新给你办副卡，但是密码我来掌握。我对婆婆说，以后你要用钱的时候可以跟我说，但我需要知道用途。婆婆的脸色有些难看，但她知道现在没有讨价还价的余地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和小姑子详细梳理了她美容院的财务状况。确实如她所说，由于经验不足和市场竞争，店里亏损严重。我们制定了一个详细的还债计划，15万债务分24期还清，每月还款6250元。家族成员根据自己的能力提供帮助，但都是借款，需要按时还款。小姑子必须学习财务管理，定期汇报经营状况。如果3个月内经营没有起色，考虑转让店铺。1周后的一个晚上，小姑子正式向我道歉。嫂子，这次真的对不起你。她诚恳地说，我知道错了，知错就好。以后我们好好配合，把店的问题解决。我说，婆婆看到我重新给她办副卡时，想说什么又忍住了。我知道她心里不服气，但至少表面上不敢再造次了。你还生气吗？老公问我。我想了想说，不生气了，但规矩得立好。有些关系一旦撕破脸皮，就再也回不到从前了。不过这样也挺好，至少现在我在这个家里有了真正的话语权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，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